9月18号晚，一段李晨向范冰冰求婚的现场视频在网上曝光。视频里，李晨与范冰冰以及准岳父母站在众人面前，身后的荧幕不断播放着两人的合照。李晨向范爷父母道谢，并直呼自己的心跳180，超紧张。感谢叔叔阿姨对冰冰这一路的栽培和对她的教育，我算是有福气能够认识冰冰和您这一家人。想说的话太多太多，今天都有点语无伦次，因为我其实我不敢喝酒，我怕一会儿说话。难怪刚才不喝酒。我的心跳180，你们坐在那儿什么事儿都没有，我紧张的要死了都已经。在李晨这一段真挚的告白的同时，范爷爷在一旁频频擦泪，而范冰冰的妈妈也紧握着李晨的手表示，你已经是我另一个儿子了。这画面真是让人超感动的说，这个我重新以后又多了一个儿子。芒果捞新闻，祝范爷和李晨能够一直这么幸福，早日完婚。报道。